大家好啊，莎姐啊，咁之前呢，就讲咗阿吴傲雪同个事件啦，咁亦都俾人闹爆我啦，就觉得我系女仔，会唔会系大家都系女仔冇乜良知啊？咁样样，人哋咁惨咁样，咁今次呢，就揾咗一段片嘅，咁就系如飞，佢都系中大校友嚟嘅，即系中大旧生啦。咁佢亦都系一个女性嘅，咁大家就睇下呢个女性点样评阿吴傲雪事件。我又觉得唔系话大家系女性就要帮女性，我哋系睇一个事实嘅角度，同埋睇一样事件咯。因为其实点解大家觉得佢可怜，但你有冇谂下，如果佢系讲大话，如果佢今日系指证唔系话警队，系指证话其中一个警察嘅，咁人哋就会俾佢告即系强奸罪啊，成咁就好无辜咯。即系我觉得有阵时讲嘢或者系要公道啲啊，同埋香港系一个法治社会咯，所有嘢都系讲证据咯。咁所以我觉得如果冇证据嘅嘢，就纯粹口讲咧，大家唔系话可以，大家可以信。但系亦都唔好過激，因為始終強姦罪啊、輪姦罪呢啲係一個嚴重嘅罪行啦，即係唔同話唔小心俾人打咗一嘢，或者唔小心非禮咁小兒科咯。咁所以點解莎姐嗰陣時係會咁激動呢？就係咁解。如果你話唔係，即係等於莎姐之前都有講嘅即係嗰個男仔喺裏邊連龍牆咁俾人斬，我都話。系唔應該噶，即系你唔系话口角或者系少少即系拍打呢啲，同埋个男仔根本上系冇任何做任何即系斗争嘅嘢，咁更加系唔应该。即系我觉得凡事都系要即系客观少少，咁大家可以听晒佢先至再评论咯。热门话题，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时事观察。美国星岛中文电台嘅听众朋友，你哋好，我系如飞，又翻返嚟时事观察嘅时间啦。第二节咧就继续讲落去，讲吴傲雪口中嘅新屋岭性暴力事件。呢件事嘅操作同早前俗称系爆眼女事件嘅操作，我觉得极之相似。嗱，我粗睇咗3个钟头嘅对话会啊，越睇越愤怒同埋悲哀。中大，我都系中大生。数十年嚟得来不易嘅校誉，睇嚟将会俾唔尊重人、表达能力偏低、不文明、冇礼貌嘅不肖口学破坏到荡然无存。早前中大好似黑社会入会仪式嘅迎新营，已经好失礼人啦。咁而本集内容有关吴傲雪嘅前后7分钟嘅发言，我做咗笔录啊。以下就讲下吴傲雪佢嘅发言情况。如果知得唔够清楚啊，大家就唔会对香港嘅事做到准确嘅判断嘅。好啦，我开始讲对话会发言，学生轮到吴傲雪嗰阵，吴同学一开口就好有霸气啊。佢讲明唔好意思，我简短唔到，因为呢度最少有6名被捕学生叫我代表佢哋发问。佢话我系中文大学日夫书院教育学院学生。吴傲雪叫 Sonia， 主修幼儿教育。呢位吴同学嘅发言基本上系睇住张纸讲嘅。我继续，我系之前毛孟静记者会嘅龙小姐，即系化名啊，民间记者会的 S 伤者，亦是927新屋岭被捕人士集会的 S 同学，亦都系831太子站的严重伤者被捕人士。我入过玛加烈医院、葵涌警署同西屋岭，希望传媒朋友 cut 翻我呢段出嚟，因为以下我有新嘅去指证警方性侵一啲被捕人士。引用完啦。嗱，吴傲雪喺讲出所谓新嘅指控之前，佢先指斥校长好冷血啊，一轮嘴咁数咗6/12/721/811/831/101。佢问校长知唔知发生过咩事啊？嗱，一嚿云嘅段校长即时系被捉到嘅。6/12，即6月12号，系连 BBC 记者都反驳立法会议员莫乃光，即唔同意莫乃光啊。
那位 BBC 记者认为那些暴徒攻打立法会的方式很暴力，就看看你相信哪个版本而已。我必须点出了不同学的发言技巧相当纯熟，几时控诉几时哭诉，他很有节奏的，感染力很强的。吴同学的重点是突出他们很可怜，他将大家谴责他们破坏公民贬抑为是大家只关心死物。不过吴同学啊，地铁烂成这样，无辜小商店被打砸和抢劫，心痛的不是死物，是为什么有人对美好家园下毒手啊。题外话，吴傲雪在讲话里面引用幼儿教学理论来到讲解他的观点。我在这里必须提醒大家，如果吴同学安全毕业，日后就是幼儿教育工作者。回头讲回吴同学的发言，他批评完大家只关心死物，批评校长，批评林郑之后，就进入哽咽的状态。他用哽咽的声音说，你知不知道被捕那一刻，我们会被警方收起电话，删了我们的电话，用粗言秽语闹我们。你知不知道警方要我们去哪就去哪，入黑房就入黑房，除衫就除衫。你知不知道我们有人被速龙打到这一刻都要复诊。引用完了，我不懂完全复述他的语气是哽咽的。如果被打到要复诊，一定有医疗报告和复诊单据的，他们有蒙面记招的，为什么不展示这些证物呢？接着下去，吴同学转入激动的状态，有两名女职员上去安抚他，递纸巾给他。以下这几句指控是重点来的。吴同学说是激动的，你知不知道新屋岭守身室全黑的，知不知道不止我一个人遭受警方性暴力啊，其他被捕人士曾经遭受不止一名警员不分性别性侵及虐待，你们知不知道我们被打那阵，港铁职员都视而不见啊。引用完了，去到这里向他送上同情的中大职员又再用身体语言去安抚他。大家注意了，吴同学和旁边这些职员的反应和互动全部都被直播的，日后可以重温的。在有图就有真相的世界，这些镜头下面的喊和同情已经等同是事实，成为战无不胜的文宣材料。接着下去，吴同学已经不是哽咽了，是喊了。他说，你知不知道我们在被拘捕那阵是肉锤砧板上任人鱼肉的，我生长在家暴家庭，我没有家人，我家就是香港入面的中大，我欣赏中大的环境人民精神和在社会运动发挥一定的力量，我希望这个家给到我们关怀，真真切切地担心我们的安全。引用完了，注意啊，吴同学最初说有新的指证，但是讲到中后段了，他呈现的都只是楚楚可怜。而旁边有中大职员不为意地，他自己都未必知道的，又再参与演出，上前去安抚他。之后就是气欲除口罩，他半喊着地说，校长，我愿意鼓起勇气除下这个口罩，请问你愿不愿意同我一起鼓起勇气同同学同行，谴责警方对被捕人士包括中大学生施暴。引用完了，在这样的环境气氛之下，男校长是很难招架的，段校长接口讲的只可以是暴力是不对的，包括警方的暴力。就是这一句，吴同学打蛇随棍上，并问会不会发谴责声明谴责警方暴力。校长没有正面回答，台下就开始有粗口起哄了。吴同学最后那一分钟的发言，我推荐大家在网上重温。他用颤抖的哭腔就说，我不懂扮翻，是这样的内容，是哭腔。其实我现在很害怕，现在每晚想起都很害怕。段校长不断地说，知道知道。吴同学就将气氛推到高潮，他喊着说，在凌晨两点半大叫吴傲雪，跟住落孖叶，跟住送咗我去新屋岭，全黑之中守身，我好惊好惊，唔知道会发生咩事。入到去系任人鱼肉，佢鍾意闹你就闹你，打你就打你，
喜欢性暴力就性暴力，你没得反抗的。引用完了，去到这里眼泪鼻水已经来晒了，咁再加一两句要求之后，吴同学就鞠躬话唔该，为佢嘅发言画上完美嘅句号。咁之后就系全场嘅起哄同埋粗口，因为呢个系由女生讲出嚟嘅哭诉，感染力好强噶。听众朋友，吴同学十月十号星雷俱下，好有感染力、好有张力嘅作工，不足24小时咋就发生咗戏剧性嘅变化。十月十号，吴同学实牙实齿咁话：新屋岭搜身室全黑，知唔知道？唔止我一个遭受警方性暴力啊！不过就系呢一句啊，喺十月十一号，即第二日啦，立即喺电台节目更正。据报章报道，佢话佢本人并非在新屋岭被性侵，系喺葵涌警署遭受性暴力。大家注意啊，唔止地点改咗啊！连内容都含糊化了，由性侵改口为性暴力。此外，由她女生口中讲出的轮奸，那些引人遐想的性暴力，在被质疑之下，吴同学确定受害人原来是个男被捕者，而且只是一个。那她代表的那六名被捕生又是男定是女呢？细节去了哪里？至于十月十号喊着地说，我好惊好惊，任人鱼肉，喜欢性暴力就性暴力，我冇得反抗的。不足24小时之后，他对男警的性暴力是这样描述的：有女警试图为他扣上索带，但不够力，于是请旁边的男警协助。该名男警其后大力拍打他的胸部。到完，原来只是在绑索带那阵啊，推撞了他的胸部一两下。至于他口中女警看他的性器官，他含糊其辞，但是事实可能是指女警看管他去鱼刺，他去厕所。如果他口中的洗手间、男警、这些字，你认真地跟回事实，原来是他鱼刺那阵的七步之外，以及另一次是旁边那个有盖停车场里面有男警，即是好远那里才有男警。吴傲说说话的特点是将一些字凑在一起，用情绪情感去串起当中的逻辑关系。他描述出来的恐惧要用联想才串得起来的，本身不是一个完整的事实。好了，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如果吴同学顺利取得学位，他就是在中大这间名校毕业的幼儿教育工作者，将来会有一批又一批小朋友落在他手上。事件的最新发展是警方已经立即主动多次联络他，但是不成功。吴同学不报案之余，对比他描述到这么严重的性侵，只是说正与律师商讨保留向警方追究的权利。讲完，为什么是保留啊，不是立即呢？听众朋友，面对吴傲说讲到这么大、这么夸张的指控，正常人都会反而被吓一吓的，想确认事实才考虑是不是发谴责声明。而对话会没有取得的成果，有人以拦路接回来的闭门会议被传在会议里面有斩获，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值得我们密切关注。好了，节目结束前就总结，俗称爆眼女事件也好，吴同学口中的新屋岭事件也好，在这里呼吁不要保留追究权利，要彻查。在林子健案件，俗称钉书机事件，市民知道任何没有证据或者用虚假证据作出的指控都有可能触犯刑事罪行，而教唆的人都同样有罪的。听众朋友，有去对话会的不少中大校友都非常失望啊，就好像白日之乱啊，令香港人心寒的不只是美好家园被破坏啊，是当前的知识分子不似一个知识分子，学生也都不似一个学生，整个暴乱充满古古惑惑、呃呃骗骗。原来人的质素可以去到这么低，是我认为香港在三五年内都难以翻盘、难以重建往日的原因。好了，第二节的时事观察到这里为止，我是余飞，我们下星期再见，拜拜。
其實我覺得啦，佢最尾講得好啱嘅，真係呢個世界充滿呃呃騙騙咯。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啦，我唯一嘅嘢就係話我要睇證據咯。咁唔係話佢一定錯，又或者唔係警察就一定啱。不過即係大家都要公平地對待每一個人咯，因為始終係。咁多人俾人強姦或者係輪姦嘅話，其實係一件好嚴重嘅事咯。咁所以我覺得先至要更加認真對待咯。咁今次就講到咁多啦，下次如果有更加好嘅，我就同大家分享啦。